今天是元月2号，我再次来到了咱们学府广场南面这个海边啊，看这个横幅上啊，大家写的什么字啊？再读一下吧啊。平安喜乐，然后是心想事成，然后这孩子写的是不挂科啊，幸福开启，然后是所有皆如愿，多喜乐，常安宁。然后是哎呀，也是不挂科呀，马年到，好运到。然后是所愿结成真。2026对我好一点2026万事如意。还有叫10连10全啊，期末别挂科啊，都写的是。看这边这个。写的什么字啊？再看看啊，加油，一切皆有可能，平安喜乐，万事如意。然后是元气蒙蒙，心想事成，不忘初心。只发财不发脾气。然后这边是财神到我家，希望早日发。然后是朝朝如愿，岁岁安澜。然后身体安康，万事随愿。这边是愿你2026年奇迹驰骋啊，势不可挡，名其迈，实胜。愿以美好撞个满怀，一马当先，立马暴富，工作顺利，辞旧岁，复明媚，但求平安，一切顺遂。烟火落人间，举杯敬新年，愿山河无恙，人间皆安。龙马精神迎元旦，俊业宏图起新篇，愿追往风不错步，岁岁繁花伴锦城。愿银滩越来越好，大家的心愿吧啊。27考研上岸，身体健康。祝小区业主平安幸福，天天开心，马到成功，马上有钱啊。祝全体业主幸福安康，岁起新章，前程似锦，万马奔腾迎新年。愿维利亚家人们都健康。小区业主发的啊，写的啊，为人民服务。然后来年一定更好，新岁起风，皆得所愿。新年马上到，烦恼马上扔掉，快乐马上签收，马不停蹄，冲。然后马到成功，步步高，事业腾飞，节好。然后是马年添福，阖家欢乐。然后是岁起丙午，万象更新。策马扬鞭起新章，乘风破浪创辉煌。骏马迎春，福气满满，乐无忧。这边是暴富暴寿啊，小胖子写的，健康快乐，开心幸福。然后家人健康平安，一家人健康快乐平安，孩子学业有成，全家平安，足事顺利。然后天马行空，创意无限，笑得快乐。然后策马扬鞭，奔向理想，马上有钱，事业腾飞啊！毛主席万岁，开心万年。然后这里是龙马精神，天天开心，繁荣昌盛。然后平安喜乐，平安安全。然后是年年有风，风吹年年，漫漫即漫漫，日日无事，
世复日日，茫茫亦茫茫。这里写的是2026你定能行，随随利利，顺顺利利。我爱外国语学院，中华人民共和国万岁，发财被爱，好运常在。医护学院啊，一路同行，然后温暖相伴，然后是华章日新，岁序更替，星月不负赶路，时光不弃追梦，喜乐安康，辞旧迎新，瑞雪兆丰年。果然下雪了，欢愉且盛意，万事皆可期。新年伊始，喜乐安宁，旧事洁净，迎新纳喜，韶华常在，明年依旧。香雨笑春风，这么多吧。这些愿望啊，将伴随着人们啊度过整个2026。我想2027应该换个新的啊，再重新啊许愿。希望许愿的人呢，这个心想事成啊，一切如愿吧。欢迎观看蜀大王频道。